想当年，我们正值年少，可以游历四方，至少我心有此感。万物皆新奇，我们四处奔跑、跳跃以及探索，永不停歇。好吧，直到晚饭时间才停下来，然后第二天我们再重来一遍。也许正是因为我们内心深知世事无常，享受当下，所以无论如何，我们尽情享受这快意人生。以前只要有朋友相伴随行，就觉得自己无所不能。眨眼间，大家都变老了。尽管有些事情大不如前，但在前行路上，你并不孤单。总会有人理解你，当你需要帮助时，伸出援手，提供支持。当然，随着时间推移，许多人会渐渐失去联系，各自安好。但是，那些彼此珍重的人，总会设法与你结伴同行。乔就是那样，他是我的 cat 代理商，亦是我的挚友。即使这么多年过去了，我们真挚的情谊不变。Cat Reman， 对旧零件进行再制造，令其性能焕然如新。历经50年风雨，精彩仍在继续。